只章鱼不装小鱼呢。左边，左边，赶快手机、相机、平板拿出来拍照。左手边的树，会开花的树，哎，非常漂亮。现在看到的叫做美人树，它们的树的形状好像翩翩起舞的美女正在婆娑起舞，大家觉得呢？而在右手边，哇，大家的视线都被它吸引过来了。右手边这里住着几只犀牛，帮我算算看啊。整个台湾从北到南，从南到北，总共有26只犀牛哦。现在在你的右手边就有20只，是全台湾富裕犀牛最成功的地方，也可以说是另类的台湾之光。因为在亚洲，这里也是数一数二的。白犀牛一点都不白，严格来说它是铁灰色，身上脏兮兮，那是因为它很爱玩泥巴。泥巴对犀牛很重要，可以防晒，可以隔热，还可以驱除身上的寄生虫。玩得越脏，代表越健康。千万不要相信他头上的犀牛角，可以清热，可以解毒，甚至对抗癌症，晚上还可以拿来用呢。可以病变狗，这些都是以讹传讹，没有科学根据的。保护犀牛，以后的孩子才有机会，才有希望继续看到这庞然大物。紧接着往左手边，左手边看远一点，刚刚其实也有看到，不过三三两两的，没什么看头。这边一大群呢，左手边的牛都是毛，有毛的牛，所以它的名字很简单，叫做美洲野牛，不要叫它牦牛哦。美洲野牛曾经高达6000多万头，但也曾经只剩下541只。这个故事啊有点哀伤呢，待会再为大家介绍。现在大家可以先看一下，很多人说它长得像《西游记》中的牛魔王，大家觉得呢？而在右手边，右手边的羊妹妹，我要特别的介绍他们，因为它了不起，因为它不得了。右手边的羊叫做南欧野羊，而野羊它了不起的地方是刻苦又耐劳，不是不花钱哦，而是它可以不喝水。大部分的动物逐水而居，人也一样，3天没喝水，身体会受不了。但是南欧野羊靠着吃草，从草中摄取水分，闹旱灾它不紧张，没水喝它不害怕。靠着吃草就可以生存下来的南欧野羊，它是所有绵羊的祖先，绵羊所以它的尾巴是放下来的。绵羊啊，尾巴放下来，那山羊呢？待会有山羊再为大家介绍咯。右手边，右手边这个动物，它可能会吓大家很多跳，它有牛的身材，好大只，很强壮，不过它却有鹿的脸庞，头上长着羚羊的角，却是驴子的颜色。它的名字啊叫做非洲大羚羊，要讲慢一点，可别讲太快。全世界100多种羚羊界的巨无霸，所以也有称它为巨羚或依兰羚羊，不认识它的人会叫它四不像呢。它的名字叫做非洲大羚羊，要讲慢一点哦。而在右手边，右手边有一只猪，找到了吗？应该不止一只而已，找找看，应该还有另外一只。那右手边这只猪难得一见，因为要看它得碰运气，它都过着神出鬼没的日子。它大名鼎鼎呢，不要小看它哦，它有拍过电影，很久。